能够直捣黄龙，拿下最终的胜利呢？拿下秦，这一次换到了蓝色方，可以说已经是一个比较有大优势的点了。换掉了梦琪，确实上一局啊，这个梦琪放养的太厉害。看一下 Hero 这边第一手选择林世颖，没有什么疑问。没错，这边的话，请看一下第二手，现在场上很多英雄还比较都在外面，强行一点，包括老夫子、白起、刘邦都在外面，可办的很多。是，不着急。看一下，看一下会不会出现对于上一局的一些针对吧。没错，包括秦有没有一些想法拿到自己比较擅长的韩信。嗯，不过上一局的简单，他的自由人马可啊也是打得非常不错的，所以我觉得这一局如果继续拿马可，肯定疑问就是也不存在什么疑问啊。单调苏烈，那这样的话比较强，版本强是两个肉坦型的边路，直接是被封死在班位上。哎，我发现这两支队伍从第一局开始想的比较明白是什么，我就在边路上做文章，就开始选择主动先去办掉边路。 Hero 这边第二手选择办掉了关羽，是这样的话三个边路已经上了班位了，我们看一下最后一手会给谁。这样的话现在 Hero 也不着急，可拿的很多，因为 Hero 他自己储备的体系还是蛮多的，是包括像如果你拿到了马可波罗之后，我还拿我最擅长的李元芳。看一下秦最后一手选择怎么搬啊？目前来讲的话，秦应该是还在考虑要不要拿自己的新套路，还是说去针对一下别人。其实我可以觉得拿韩信的话会更好，还是要办掉陈诚的干将莫邪。看一下 Hero 最后一手，我觉得最后上一局是办掉了老夫子的，如果 Hero 这手最后不办老夫子的话，秦是可以考虑第一手直接拿到老夫子啊。没错，Hero 的一个选择，因为老夫子在边路的就是这个英雄的单体能力还是太强了，包括带线，其实刚刚那个达摩打得有点像老夫子了，你知道吧，就那种游击的感觉，所以但是上一局是因为老夫子上了班位，所以把达摩打出了老夫子的功效。没错，还是老夫子、哎、还是要办掉老夫子。刘邦要不要抢一下，看一下秦的一个选择。刘邦上一局是在班位上被办掉的，看一下这局放出来之后会不会选择手抢。看一下刘邦也可以，包括像扁鹊也在外面。哎，现在比赛打到四天，现在为止其实我们在班位上更多的看到了点区没有那么愿意去上这个班位的，反而是干将莫邪愿意在这个班位上偶尔出现一次。是因为干将有的时候拿出来啊，你就感觉是手绝活的感觉，是你知道吧。是 Hero 这边很明显还要拿自由人体系，拿到嬴政和太乙真人两个最适合最适合这样的体系的两个点。但是我觉得秦的话要不要考虑先把马可拿掉了，如果马可和嬴政同时放到一边，谁说女子不如男，我觉得推塔能力啊还是比较强，尤其是这个推塔能力不仅仅局限于李元芳那种在前中期要打速推的，马可这个能力是基本上在八分钟维持到之后推塔能力都有的。是的，虽然说在前期他的推塔速率并没有那么快、啊、解后，但是我看到哎呦拿到张飞吗，拿到张飞。实际上这个版本的话张飞有点稍稍的退下神坛了，哎，因为本身像太乙这种啊包括鬼谷子进攻的功能性会比张飞要稍稍强一些，是锁定了生保一手还是死亡，接着这个亮手扁鹊应该是拿哪吒吗，拿到哪吒。现在哪吒其实和刘邦我们在私底下也有做过这样的探讨，刘邦现在是哪吒现在是完完全全打不过刘邦的，可以说哪吒可能是耗二分之一血，那刘邦可能就要耗三分之一血。是，所以说现在的话刘邦的一个优先级要更高一点。哎，杨戬换成杨戬了，杨戬在昨天的比赛中 Hero 也确实是拿到了杨戬。对，杨戬在今天应该是第三次上到我们预选赛的舞台，这样一个我们在秋季赛的末端都比较少看到的英雄，但是在昨天的比赛啊我们发现到四级那一波爆发点啊，这个英雄的机制人就杨戬还是那个杨戬，是还是依靠像这边的话 Hero 的整体来讲都比较偏向于四级的那个质变点。没错，单单是爆发吧，包括你的带线能力以及你的逼退能力吧，嬴政和马可波罗的一个作用还是比较有用的，包括你像团战的失误点容错率来讲，太乙真人的容错率是大大的提高。是看一下 Hero 这边的阵容的话还有一个边路的位置啊，可以考虑一下达摩白起，但是看到秦这边两手边路是已经确定下来了，剩下的选择就是打野位置和中单位置了。打野位置这边马可波罗是已经被选掉了，是的，
看一下秦这边的话，我相信啊，秦的话还是愿意拿出一些新的套路，比如韩信，比如韩信，看一下要不要拿。拿到张飞，其实我在二楼没有看到马可波罗，我就想在想秦应该是想去哪里。貂蝉，其实拿到李元芳是我心目中一直比较肯定的一个答案，因为李元芳配合张飞这个套路，我们在秋季赛见到太多了。前期打一个野区进攻，张飞做一个保护都非常适合，但是因为中路选择拿到一个貂蝉啊，昨天的比赛我们也没有见到，今天也是第一次见。是，就拿到李元芳这一局的话，可能稍稍的有点偏向于脆弱，是，而且对于后排来讲的话，杨戬太容易被突进。但是杨戬的话，他是那个一技能狗的距离有所削弱嘛？那你相信 Hero 的杨戬，那什么样的杨戬？看一下最后一手位置，应该是一个边路的选择。如果想要前期针对李元芳或者是张飞这样一个进攻的话，我觉得有一个杨戬还不错，是不是可以考虑一手达摩？达摩的话前期是有一定爆发能力的，并且控制也还不错。达摩吗？这手达摩选出来我觉得是 OK 的，但是整体的爆发可以说他达摩稍稍还可以，但是的话我觉得这一局拿到凯的话，可以说对貂蝉的一个威慑能力会更大一点。是，但是貂蝉主要是现在比较好针对，是因为貂蝉这个英雄啊，我们在路人啊，那就是爸爸，因为路人排位现在貂蝉这个版本实在太强，但是由于到了职业赛场上，想要打专攻，想要打针对，其实是比较简单，因为毕竟技术能力在那边。是，所以我们说就是貂蝉在职业赛场上为什么很多时候秀不出来呢？我可能只要一个蓝 buff 被偷了，容错率太低了，一个蓝 buff 被偷了，我就感觉成长受到了挫折。而且包括貂蝉现在目前为止一个进化，面对对面这么多控制的话，可能稍稍有点疲软，而单靠像加上出到辉月之后，这个辉月的精准时间能否把握得住，其实对于玩貂蝉的选手的这个考量还是比较高的。哎，所以秦这一手自信拿到貂蝉，我相信 April 已经是在私底下的训练赛里也有所准备了，相信这一场杨戬包括貂蝉这样在我们这几天并不是那么火热的英雄，在这一场同时上场，应该会打出一个不错的奇效。嗯，晨晨这边表情凝重。是的，猎柔这边其实阵容拿的还比较偏向于常规，是现在目前为止比较适合版本的救人体系，完全还是核心的中野辅三个位置都已经被选定下来了。但是这边的话整体来讲看到坦双边的坦度稍有不足，但是我觉得不担心啊，毕竟杨戬的爆发包括达摩的控制对于秦的一个威慑力还比较高。是的，但是看到秦这边前期的话是有张飞配合上李元芳这样野区能打能扛的组合，我觉得这样一套配合啊，想要入侵野区反而成为了 Hero 这边前期要怎么防守野区的一个难题。是的，是的。那么也是看一下双方阵容确定完毕之后的一个分路情况。秦的话双边是给到了花木兰和刘邦，打野李元芳，中单貂蝉辅助张飞。Hero 这边的话双边是杨戬和达摩，中单嬴政，打野位置还是和辅助位置一样，双流的马可波罗加上太乙真人。是，实际上可以看到这一局的话拿到这个张飞的话是很明显是要想去防一下这个程序的压制的。没错，那么现在也是来到双方对阵的第二场比赛，秦蓝色方红色方 Hero。我是今天解说小辉，我是天明。那秦这一局拿到了一个双坦阵容去保一个双 C， 其实刘邦这样的话传到貂蝉可以说就是爸爸级的组合，没错。让李元芳配上这个能保能扛的张飞，说实在，秦这一手选择对于双 C 的保护太明显了一步。是，看一下最初这边，哇，步步紧逼，顶着口锅。是。April 是不虚的，毕竟真实伤害在这儿。看一下下路的位置，李元芳拿到了红 buff 之后，哎呦和配合花木兰打出沉默了，应该是直接拿到了一血啊。是，看一下，但是与此同时，这边蓝 buff 的争夺还在继续。城下这边拿完了自己的红 buff， 紧接着就来到这边蓝 buff 的野区啊。不过李元芳这边也比较聪明，直接选择到了 Hero 的蓝 buff 做一个 buff 呼唤。没错，那这样的话。Hero 可能稍稍在野区的时间上有所浪费了，是，主要是那一波蓝 buff 拖了太久了，是，也是多亏了这边秦啊，没错，兰溪这个位置啊太难受了，秦这边是咬定了要先把你这条杨戬的抗压路给打崩。兰溪内心什么仇什么怨，是，
这才一分半，你看一下，我都回家两次了。在前期的话，陈夏的一个伤害还是不是很高，所以导致说现在的话，秦的一个对抗到刘邦和张飞这样的一个坦度较高的组合，其实无力招架。嗯，没有办法，因为打不动，是真的不动。我是觉得 Hero 初期啊，可能是想要较多的针对一下。Hero 初期的这个思路很简单，针对貂蝉，防守野区，就是 Hero 在前期要稳固的，就是两个最终的目的吧，算是。是，现在两分钟的暴君已经刷新了，同伴Hero 这边让杨戬去做一个耿阿路，离暴君更近一点的意图非常明显，是单想靠这条狗和这个二技能的一个扫射去抢一下，但是这样的话，秦氏一点都不想开。是。哎，这边是给到一个回放，是刚刚一个一血的回放，我们看一下这边沉默，紧接着这一个一技能爆掉之后带走、哎、这一波秦确实是抓到了被动叠满了，这一下实在太痛。那兰溪这一局真的难受，被卡利奇压得很死。是的，秦这边也是顺利的拿下了第一条暴君。是，这样的话秦这一局的意图就相当的明显了，看得出来秦是真的是在这样的一个对面对 Hero 这样的强队是做好了准备。强队这边再次被抓，哎，张飞这一吼吼了非常的好，看一下一个塔在这边的方向，看一下会不会留下来，打出沉默之后最终是没有到达四级。兰溪这边赶到中路做一个补线啊，是，不过刚刚啊这波团战打完了之后，我发现一个比较有意思的点，就是我们之前说了 Hero 前期的策略方针只有两点，一点针对貂蝉，第二点防守野区，所以当秦这边的蓝 buff 刷新的时候， Hero 第一件事就是去反掉他貂蝉的蓝 buff。 是，但是貂蝉这边啊无动于衷，就是内心毫无波澜，因为当秦这边的蓝 buff 刷新的时候，简单带着卡利 key 就过去收掉了，但是貂蝉根本就没有过来拿这个蓝 buff 的意愿啊。没错，确实是这一局啊 April 的貂蝉啊就感觉琢磨不透，我感觉貂蝉的他我觉得不缺蓝，我可能打着打着就有，就抱着这样的心态，其实要比拿着蓝的貂蝉要轻松很多。我平时打的时候就是我身上有蓝肯定就要被送人头，那可能是我的问题，仅仅局限于你的问题。看到这一局的话还是程程的压塔做得不错。是，现在为止程下这一局的发育受到了一定的限制。不过秦啊在这个前期拿到李元芳的打的还真是就给 Hero 很多的压力啊，现在人头是超了四个，经济也是超了1000块。没错，这样的话这一慢慢的话他也真正不断刷新一技能，貂蝉是没有蓝了，有蓝的话应该是紧接着再粘。现在整体经济的话秦氏确实领先了1000块。嗯，而双方这个蓝 buff 的互换工程啊一直在进行，哎，但是换来换去啊 April 玩到貂蝉他也不争也不抢，是，就是我知道你要换所以我无所谓，我就佛系，就佛系貂蝉，今天我就佛系貂蝉，就吃草不吃肉。上路的话也是达摩配合上马可收掉了这边 X 刘邦的人头，凯里 K 这边的话做一个断线配合李元芳想去压一波塔，但是长城这个位置现在是要赶过来支援下路的兰溪。我觉得这局双方打的都很佛系，是，你看下路兰溪这被针对成就被针对成这个样子，我也不管了， Hero 这边你针对我边路是吧，我针对你另外一条边路，看一下 April 这个位置，这边的话是配合上花木兰直接是收掉，还有闪现撞墙，哎呦差一点点，差一点点啊，血线卡的非常好，但是这边的话 April 是拿到了自己的一个人头啊。中路的话这边的话防御塔有点危险，看一下刘邦能不能及时守住，大概差不多了。现在的话这边秦的一个意图非常明显，李元芳有点残，但是还是想要拔掉这座塔，一个大招封住，直接开始赚大了，也是不得不选择往后撤退，弃塔弃塔及时止损，因为毕竟这边的话 Hero 提前拔掉秦的这个上塔的一个时间要更早一些。没错，但是这边的话就是可以方便的打掉了这条暴君啊。是，看一下简单的一个发育情况，2-0-4的数据，3300的经济，气血之刃已经握在了手里，这一局李元芳简单的发育啊是非常的舒服了。没错，拿到这么多人头和助攻之后，看一下这个蓝 buff， 哎呦进行一波争抢， April 这边哎呦被最初拿到了这个蓝，但是幻影这边已经开了大模式了，蓝溪前面走不掉了，蓝溪这边再次葬送，这边是真的走不掉了，杨戬就是这样，如果你没有原始生物的话给狗那就直接跑掉。是，但是我觉得秦啊虽然现在
一直处于一个优势的状况。我觉得但是要提防 Hero 一个点是什么，提防城下。是城下这边一直在做对于貂蝉的针对，蓝 buff 一直是拿在手里的，而且秦这边一直在针对着 Hero 的下路，也就是蓝溪这条路，一直忽略的是什么。哎，先看一下这一波，这一波直接是咬到了幻影啊，就带不走，大招没有办法开出来。是而城这边一波扫射，面对嬴政这样的英雄啊，哎，拿这边是拉到了，看一下能不能晕到。哎呦，直接反身一个大招，但是这边的话是直接给晕住了，城下赶快过来支援。这一波 X 没有办法传给 April。是的，这波 Hero 处理非常不错啊。我们继续说刚刚那个点，就是城下自己一直很舒服的拿红，李元芳这边并没有过多的去针对城下这边上半部分的野区。是。这55支箭全部都扫在卡里 K 的重剑形态花木兰身上，还好是重剑。是我们看到，就是虽然说简单这边发育也很好，但是城下的发育其实是和简单是同步的。是。那这一局确实，玩到这一局啊，哎，其实是非常能沉得住气的。X 手上的这个大招，不开关键团我是绝不放。没错，看一下这边蓝 buff 刷新了，蓝溪和城下又过来。看一下要不要传 ？X 还是没有放掉这个大招。不行了，貂蝉说我还是佛系吧，不敢抢，这边一抢的话命都丢了。是的，这样的话 April 的整体的发育是受到了限制，虽然出了一个打野刀啊，但是还是 CD 不够叠满之后的貂蝉打在团战中的发挥还是受到局限性。不过还好有一定人头的保障，拿到了三个人头。那这一局凝脂啊真的是不断的在这个草丛里面蹲来蹲去，现在的想法就是玩到秦的这个幻影并没有持续跟着李元芳，而选择在前期放养李元芳配合花木兰去不断的磨掉这个蓝溪，而凝脂呢反则去让这个刘邦去进行一个牵制，导致说现在的话只有这个在这个蓝 buff 区域之后有一个阶段性的争夺点之外，其他的地在包括塔下的一些团战是目前为止是打不起来的。是现在 Hero 也在找回一点自己的节奏了。哎，我看一下这一波花木兰在往回劈，然后被一个反吼吼了回来，但是城城这个位置利用了花木兰重剑形态移速特别慢的特点，移速子弹全部都打的伤害非常足。蓝溪这边是想狗，应该是不太要继续打了，但是 Hero 的意图也比较明显，就是想拿你这个中路塔。是，哎呦，城下现在的话经济应该是非常高了，这一座子弹打的身上好痛啊。是。现在的话这条暴君马上就要刷新成黑暗暴君了，快了，还有一分钟。欢迎这边差一点被拉到。是，现在双方对于远古生物的争夺点啊都是秦占有优势一点。看一下貂蝉能不能拿到本局的第一个蓝。哎，没有拿到啊，被城城这边扫掉了。简单这边不得不选择撤退，血量不健康了。看一下卡里奇也在慢慢的往后撤。这样的话上下两路的兵线凝脂选择去存在，这边看一下貂蝉这个位置，哎呦，这样的话就非常难受了，这边有点冒进了。没错，这一局的话确实拿到貂蝉配合上这个面对了太乙真人和这个达摩很难受很难受，太怕吃控了。这一波是可以给 April 一个建议啊，就是我们出到 CD 鞋之外要出一个韧性鞋减一下控制，可以说出双鞋。其实在我们秋季赛的时候，秋季赛末的一个晋级赛之中 Cat 秋季赛的猫神其实是出过这种的装备。是的，看一下这一波正面是拿掉了二塔之后紧接着拿到了第一条主宰。是的，现在的话秦这边的话又处于一个小小的劣势状态。这边卡里 key 非常暖心啊，这边一直卡着兵线等到 April 来吃。是让貂蝉现在发育起来的话拖到后期，其实在团战的贡献性要比卡里 key 吃这条线的话贡献更大一点。是，现在的话现在已经是拖到了一个中期的阶段了。 Hero 的这个塔矿推的确实是比较不错，比较可观。面卡里 key 和凝脂再进行一波缠斗， Hero 这边蹲得很深啊，一直想等他们出来。哎，主要是这边塔都基本上推掉了之后啊，野区视野秦不好，就是走太深去探。对，秦还是比较敏锐的，就是现在张飞的话确实坦度还是稍有不足，没有办法及时站出。张飞这边做模拟的小剑小斗篷是已经做出来了。是的，就要克制这个城城的这一梭子弹啊，不得不说现在嬴政的一个法术加成啊是非常痛的，可怕，尤其是在出到一个
回响之杖，包括回响之杖其实不重要，帽子关键的是虚无法杖以及这个大帽子，其实是非常疼的。这两个装备如果全部出来之后，对于包括像肉坦这样的一个扫射啊，基本上是一扫一半血。没错，看一下这边 X 是，哎呦，张飞这一个反吼，这一个反吼想要逼退一波。这一波如果刚刚 April 能在原地做一个完美秀啊，我感觉这一波 Hero 要黑啊。是，但是刚刚那一波主要的目的是一个逼退，其实那一手开得很好。这样的话 Hero 就要放， Hero 就步步逼近，秦的话不得不选择放掉这座塔。你知道主宰先锋现在比较难清了，而且上路的话现在是没有办法去带，是只能等到两条主宰先锋汇合推到高地塔前才可以去清这个主宰先锋啊。是的，现在的话自由人体系还是以主要的推塔为主，越来越让这个游戏的意图变得清晰了，就是推塔了。兰溪这边也是刚刚做到了自己的不死鸟之眼，那这样一来的话，貂蝉啊装备啊还要就是成型了之后要打人再痛又变得成为一个难题了。是看到了视野了，现在最初这边的话、哎、已经准备好，哎呦这就很难受了，拿不到蓝的貂蝉，这一局一整局吧一个蓝都没有拿到。哎，这就是我们开局所说的，就是在职业赛场上貂蝉这个点太容易被针对了。是看一下这边蓝溪，哎呦卡利 K 这个过墙没有过来，没错，看得出来现在的话双方的一个意图啊。 Hero 这边是紧盯着你这个高地塔了，中路的兵线也已经到了， Hero 这边可能要想有对中路有点想法了。没错，自由人的配合从嬴政包括马可波罗这样的一个持续的输出点来看的话，一双是捏着大招的一口大，换迎一个反吼想要回这个兵线炮车，但是这边的话卡利 K 的输出没有跟上，貂蝉没有蓝之后首先被击杀秒掉，达摩这一拳啊定得非常的好，这样的话 Hero 是直接一波大节奏，一波零换四，仅剩一个幻影非常难守了。我们看一下下路的兵线以及上路的兵线也已经是到了，最快的复活时间还有20多秒，那么也是让我们恭喜 Hero， 恭喜 Hero。